你知道吗？如果这个祭祀仪式成功了，可能就没有大家熟知的蝙蝠侠了。就在黑袍准备割开少爷喉咙时，戈登率领众人及时赶到，一场枪与刀的战斗即将开始。结果可想而知，戈登几人不费吹灰之力就干翻了整个教会，在场仅剩老黑袍一人。Drop the knife, old man. It's over. So it would seem. 还是应了那句话，武功再高也怕菜刀，菜刀再强也怕手枪啊。少爷也被成功救下，但是现场已经没了卷毛的踪迹。原来卷毛见情况不妙，早就跑了。此时卷毛、黑妹、侄女三人来到了楼顶，卷毛拿出了两副降落伞，但现场却有三个人，卷毛决定小侄女留在这里。而就在这时，黑妹从背后干翻了卷毛。 What are you doing? I don't know who you are anymore. Please, that is such a ridiculous cliche. Forget it, brother. You lost. 看来兄妹俩之间的感情也是塑料的呀。不久，顶楼就剩下了卷毛。当戈登赶到时，卷毛竟然自己戴上了铐子，表现出一副无所谓的状态。戈登怀疑这个小子是不是又要搞无罪释放那一套，于是拿出了手枪对准了卷毛。此时，巴恩斯带队赶到，他劝戈登不要冲动行事，但突然企鹅人出现在巴恩斯身后，一瓶子干晕了他。企鹅人对戈登说：“你还想指望法院去审判他吗？你又不是没看到上次的审判结果，交给他们还有用吗？保不准现在法院上上下下里里外外都被他收买了呢。”戈登听后觉得很对，画面一转，企鹅人、戈登、卷毛已经来到了码头，熟悉的场景呀，只是这次对象换成了卷毛。This is for my mother. Tell me, please. No. 看着企鹅人折磨着卷毛，戈登还是掏出了枪。而这一枪也代表了戈登的正式成长，也预示着戈登成为歌坛的一员。但你以为卷毛就这样结束了吗？镜头来到了维恩集团分部印第安山医院，一具尸体被推了进来，而周围的场景显然预示着医院正在进行某些不为人知的实验。而当工作人员将袋子打开时，正是卷毛。而此时医院外，一个男人正在仓皇奔跑，好像在躲避着什么。这个人又是谁？医院要卷毛的尸体，到底要干什么？卷毛真的死了吗？那我们带着这些疑问接着往下看，关注郭说，今晚还有一集。